我现在是了解先哦，因为效果是有，应该算是有啦。因为我看到我的老公之前哇，他之前中过 COVID 过后，他生病啊，他一个发烧感冒不了，咳嗽跟着来哇，他咳嗽很久很久的了，他要买那个止咳的药啊，几罐他要吃几罐才能 stop 的他的咳嗽。可是这次刚刚他生病，可是来的时候他生病也是，他中过 COVID 过后他生病，我是很担心的，看到他的样子啊。那可是这次他的咳嗽很快好了，我才买一罐的咳嗽药给他，都还没有吃完，他的咳嗽就好了。可是这个见证很讲子和人家讲啊，没有人家看不到的抽象的东西，只有我们家里的人自己知道罢了咯。可是真正对我来说，有没有赚钱是其次的，最重要就是家人的健康哦。我很高兴哦，看到我的老公哇，不用好像之前哇，他的咳嗽啊真的很长手尾的。我跟你讲，刚才你这样讲啊，我自己很感动。我是说，也是缘分啊，可以有这个机会给你们喝到这个水，然后有这样的情况给你。因为咳嗽真的是很长手尾，我不要讲谁讲，我自己都好了。以前我咳嗽真的是坐着，晚上啊咳嗽啊，咳到痰一直出来，不知道什么事，应该是我很寒很寒，咳不停的，痰出不完的，咳到坐起来站起来陪着的，我很辛苦很辛苦的。这个我的咳嗽很大的改善了，到现在会有咳肯定有的嘛，有时痒痒就咳嘛。但是如果没有错到怎么讲啊，没有这个情况的，我不会有说那个严重性哦。这个我因为我拜二做分享嘉宾，下个拜二他就明定我做分享嘉宾。我是一漏那天我有 share 说我的家人什么感觉嘛，什么健身嘛，我真的是连我这个咳嗽我都忘记去了，所以我遗漏这个咳嗽，这个咳嗽对我来讲啊，真的改善很大。我现在才想到，好像刚才你跟我讲这个帮到啊，我自己啊都很感动了，我的人很热啊，有一个感动觉得说哇帮到了，你看。抽象东西不用紧的，我开始也是抽象跟人家讲啊，未必全部有指数的嘛。这个太子水很容易讲啊，讲故事就好了，讲自己故事已经很够力了。你跟人家讲你的先生是这样这样，现在没有这样了，他相信就接受就适合了，不相信缘分嘛。等他待命来的时候，他一定会要的嘛，所以不用在意人家要跟不要的，这个是当这是帮人家也是好啊，不然的话花那个医药费啦，种种烦恼啊，也是压力哦。哦，所以我很开心，真的很感动，可以帮到你的先生有这样的见证哦。可是我也没有管他，也是照喷喷。我现在没有买东西，叫我买东西擦脸防晒那种的，我现在没有买了，我只是喷这个水吧，连那个擦的也省回。哎，姐妹，哇，今晚好高兴啊！你有什么事吗？哦，因为我住14楼嘛，楼上有一个安哥，地灵人来的啊，他的他以前，哎呀，以前 MCO 的时候说我家那个 COVID 的事啊，他帮我很多，你知道吗？所以最近他的脚很痛很痛，起来站久一点也很痛了，痛到他不能很辛苦那种哦。然后突然间，我老公想到我们装那个1.5 liter 的水给他 try 咯，然后他又很喜欢喝那些 Coca-Cola 的，我们也有做2罐小罐的给他，叫他喝咯。我们是昨天拿给他，到今天晚上，今天刚刚他就打电话给我老公，他叫我们去找他，我们奇怪什么事？哇，他很高兴哦，原来他脚啊，他喝完一瓶1.5的 mineral water，我们做给他的啦。哇，他能站啊，刚才他站着和我们讲话到我们回啊，真有3、4个字啊。之前他1分钟他站着也是很辛苦的。哇，很高兴哦，很高兴，我看到他脚能站这样久啊，真的很高兴哦。我听到你这样分享，我的毛都长了。之前我听你老公讲，听你讲，你的老公之前喝很多咳嗽药的嘛，才好嘛，过后没有喝到一个咳嗽药啊，就好去啊，因为他太喝死水嘛。我的感动的毛瓜应该不是给力的毛瓜，我那种这疹啊，我真的起了嘛。现在我听你讲你有这样的见证啊，我也是到现在为止我跟你讲，我也是很热啊，就说那种感动啊，我的毛起啊，我不会跟你讲，我是觉得哇，我听到这样我很安慰。哎，真的，我也觉得很神奇，很神奇，因为我们喝了一阵子才有效果。哎，那个安哥真的，昨天我们才拿给他罢了了嘛，昨天下午因为礼拜我没有做工嘛，我们才拿给他，而且我们不是给他5 liter，我给他1.5 liter 罢了，我给他2瓶1.5，我老公做，然后他喜欢喝 Coca-Cola 嘛，我们买2罐小罐的了做给他。哇，刚才他多紧张，叫我们去，我以为什么事？他说他喝1.5 liter 的一罐罢了啊！你看他的效果话，真的很明显。我没有想到他这样快的，你知道吗？都没有拿他之前，他真的，你看他站着，他一下子，每次我看到他了，我都叫他安哥，嘟嘟，讲讲 d i 哇，他自己多高兴啊！你看他刚才真的站着3、4个字和我们讲话，没有做到啊。他的脚之前痛的时候啊，他有说他做工嘛，今天他平时不要讲站啊脚痛嘛，而且他说他做工那边有那个把毒啊，好像人家站上去不平那些把毒的胃，好像做运动那种啊。他那边的做工的人交代他说不可以走这些把毒的，等一下你会跌倒。完，他还告诉我们他今天走上去啊，搭那个把毒啊，他说走到很轻松啊。哇，我听他这样好了啊，我真的很高兴哦。以前我看他脚痛的时候，我一直想，哇，到底有什么办法我可以帮到他，不用这样辛苦。他上班和我讲，哇快点给他
啊，快点死啊！他时常啊，我看到他都和我说很辛苦很痛啊，他说快点给他死去，他整天这样子和我讲的，我听到都伤心，真的很高兴哦，因为他之前真的帮到我很多哇，我能帮到他，我真的很高兴啊。他说他今天去做工嘛，那个他的同事也看到他不同了，他的同事还问他是什么东西，他有告诉他同事吗？他喝这个水罢了咯。可是那时我们给他，我也没有和他讲这样多啦，我只是和他说你快喝这个水哦。那他刚才问我多少钱，我有告诉他啦，价钱我买那不1600嘛。然后他说今天他朋友问他，他和他朋友说他都不知道，可能他会和他朋友讲咯，可能有商机啊。可是不重要，真的重要是他好回，我真的很高兴。哦，是咯，有时 accident 过伤到了啊，就后遗症啊，有时候你有发不了，这个也明白。印度人哦，大概呢，大概年龄好像说50多啊、60多还是40多年轻的嘞。哦，幸好救到他，不然如果年轻的这样就完蛋了，就很可惜哦。OK， 好啊，可以没问题。那这样是不是很好？真的帮到他。那对啊，我们的太子水很滋养，真的不一样啊。OK， 好，我全部都帮到他，你几开心哦，真的，赚钱是另谈，帮到他就是功德无量，福报满满哦。哎，姐妹啊，见证哦，这个安哥啊，我觉得他是很好的见证啊，因为我看到他之前嘛，要和我一天过后，我看到他真的不一样咯。可是我没有想到这样快，他拿给他第一次罢了，没有想到这样快和他拍 video 什么，没有想到哦，第2天罢了就看到他 OK 了啊，没有拍到半样咯。只是我知道哦，我老公和我知道咯，因为我们时常有去看他啊，我们有去看他，有时拿东西呀、这样子哦。看啊，我这样写了，我也不懂对不对啊？你看，有想便便啊，真的是可以说你是他的救命恩人了。这个我是想便便是这样的情况，我觉得分享啊真的是帮到很多人。我不敢讲我是他的救命恩人呐、可是我看到他好，我是很高兴。他当初真的帮到我很多，我很感谢他的。我和你讲，我们那时候啦，他和他老婆2个帮到我最多的，那时我最彷徨的时候。